该死的黄牛！说好的那部票居然让我翻墙！啊，居然不太痛！我去，砸到人了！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没事，要不你先起来。刚才有人举报说有人翻墙进会场，保安来了，跟着我。喂，你看着也不像是需要翻墙进来的人啊。还不是怪程慕白人气太高，票太难抢。你作为粉丝，应该也深有体会吧？你也是他的粉丝？那倒不是，不过他的漫画人气很高，只要我拿下他的影视化 IP， 今年的年终奖就有着落了。哦，不是粉丝啊，难怪连签售结束了都不知道。什么？结束了？那我怎么办？程慕白这家伙也太高产了吧！找人合作总得有点诚意的。我有他工作室的邮箱，你要不拿着方案发过去直接试试？说干，咱就干。买这么多，不嫌重？这不是为了恶补一下程慕白的漫画吗？啊，用这个看吧。是文石阅读器 Life 3四，我听说过这个，用的是新一代彩色墨水屏，看彩色图片比一般的阅读器更细腻，而且护眼的效果也很好呢。不过新书的电子版还不能下载吧？这上面也能看？这个是开放生态的，兼容各种 APP。我平时用这个看漫画，就不用到处找资源了。多谢了粉丝哥，我一定会好好做完你偶像的漫画改编的。用阅读器看，确实比抱着一堆书看方便多了。粉丝哥有点东西，这是程慕白工作室的邀约。粉丝哥你太厉害了，程慕白真的答应见面了。也不知道程慕白会不会喜欢这个方案。程先生你好，原来你就是程慕白。我，你干嘛走？看我被你牵着鼻子走，被你耍的团团转很好玩是吧？我没有耍你，我只是很想让你看到我的作品。你说过，如果哪天我成了很厉害的漫画家，就跟我要一个签名。你是再画你那破画就给我滚出这个家！画的这么好，扔了多可惜啊！不过都是一些不学无术的东西。谁说的？你这水平都赶上漫画家了。如果哪天你成了很厉害的漫画家，我能预定一个签名吗？原来那个人是你呀！可惜当时没来得及好好认识你。这些年我一直努力成为最厉害的漫画家，是因为我想，如果有一天我找不到你了，那我就站在世界的最高处，等你来看见我。